最近呢玩传说的时候，各位有没有觉得很累的？然后我前几天呢又看到一个讨论区有一个文章，就是呢有一个人他是用远差电信的这个网路，然后他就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每次玩传说的时候都累个到爆，然后甚至还出现超频繁的卡顿哦。然后所以他就决定去电信的门市问一下那个服务人员，到底为什么玩游戏的时候那么累个，是不是他们网路出现了问题？结果呢那个服务人员还不知道他玩什么游戏的时候，就直接问他说：“哎。”那你是不是玩传说对决啊？对，我玩传说对决。他就说哦，很多人来反映这个问题，并不是远差电信网络不好，而是传说对决这间公司伺服器的问题。你就看看有多夸张。我跟你讲，前几天吧，也是累个到一个爆炸。我用台差大，我朋友用中差，一起嘎啦嘎啦 gay， 你知道吗？全部人就一直顿，一直顿，一直顿，而且还有人是用 WiFi 的。我们打图人就是前期你就告诉自己，我前期不要爆掉就好，然后你试着留住它。什么叫试着留住它？就是不要让它那么舒服的清完兵之后，然后直接入侵你们家的野区。我跟你讲过了，这是一个团队游戏，你要帮你的队友保护好野区，是你身为中路应该做的事情哦。那现在进来对不对？那我们就跟他跳舞哦，试着留住他，然后甚至是换一些血，那我们就直接被他打到一个头破血流。不过这样子还算可以啦，就是我们家领地啊，他的野区不会被乱掉，然后他可以。顺利的上到四级，这样子就算蛮赚的齁。那我们现在一样交换一下，直接哇个等等等等等，把我换到了半血，现在他也半血。那等等呢，他应该就不敢入侵我们家野区了，因为毕竟你现在零地上到四等了，他的追击能力会变得非常非常的强。图伦就算你有三段位移好了，在场你知道，四等的零地在野区就是狂。这个人。这个人往下走他不要吃魔龙了是不是？那我们就把这只魔龙给接手。他也没有蓝 buff 吃啊，好奇怪，要干嘛往下走？我刚刚揉一下我的眼睛，是我泪哥吗？是我看错了吗？刚他不是往下走吗？我的天，我没有看错吧？我等一下去看一下重播。Oh my god！ 不过魔龙还是我们的啦，好不好？虽然现在魔龙那个改版之后，魔龙的底 buff 就是燃烧的那个 buff 被削弱了。削弱还蛮多的，但是我还是觉得前期给 gam 讲嘛，你吃下去之后，别人就不敢跟你拼战，因为你就会四级了。OK， 我们先来看一下对面纳克回去吃蓝了。我们现在升到四级，我们就可以不停的来去做骚扰。那你要记得，闪电侠这只角色，我个人认为台服那么人多人喜欢用他的原因，就是因为他对于切后排的能力非常非常的强，尤其在后期的时候，他可以一个人凯瑞全场。OK， 我们现在看一下对面的一辆直行车，有点礼让过头了。我们这一个机技能加大绝，牵掉他的后路之后，成功带到他的人头，没有错。请开始你的表演，谢谢各位。我们的瑞超人这时候已经肥到一个爆炸了，好像也没有说很肥啦，现在才2-0而已，是要多肥啦？那我们现在前期杀到敌方一辆直行车一样。帮队友看一下蓝区，刚刚前面讲过了，这个不是你一个人的游戏。然后纳克刚刚在小地图露头了嘛，他现在往上走，对不对？那我们这时候就是一种狐假虎威，就是保护好我们家特有一个稳定发育就好了。你就记得，今天有一些角色他需要弄到后期，那前期他可能跟人家打不赢，那你的其他队友你可能就要帮他稳稳的发育，甚至是做出一些 cover 他的一种动作，这个也是你应该要做的。 OK， 我们现在看一下，应该可以把对面图人削到耗人。我们家领地，我天，科科这孩子真棒，好不好？直接把图人打到半血。这时候纳克一个进场，我先一技能，请开始你的表演。瑞德超人，我们现在在一个技能加一个普攻，然后这个大绝成功，嘟嘟嘟嘟嘟嘟，跟他摩天轮了。Oh my god， 爱情魔力，不是那个叫什么？爱的魔力转圈圈。但是我不会讲后面那句话，好不好？我们这里成功带了他人头之后，对面埃罗进场。说真的，最近好多埃罗，各种埃罗，还有那个什么埃罗打野。看完冠军赛之后，我发现埃罗打野真的。很普及化，而且好像还蛮强的。我们现在配合我们家打野入侵对面蓝区，这时候只要吃，所以只要吃掉对面蓝区，纳克等等一定喷队友，不是一定会很难受。他就是不能一直那么顺利的用他的那个技能，一技能二技能一技能二技能。OK， 我们现在再回头，没有错，刚才必出近转身之后，再一个二技能普攻，纳克开启了大绝，我用普攻哇，留不住他，没关系，我还有一个一技能加二技能，成功带走了他的人头图人，这时候准备进，哇哇哇哇哇，这龙马，这龙马刚才跪了，哇，
原来是小花生，我的天！我刚刚想说怎么这么猛，怎么那么猛啊？原来是小花生，是不是？我们现在这样一技能、二技能换一下敌方图人血线之后，感觉我们可以差一直接开启一个疾走二技能，普攻他开大绝，我也开大绝，他一个瞬移，我在一技能普攻，他回头，我在一个转身之后，哇呼！我以为是我很猛，你知道吗？结果原来不是，原来是伺服器在内阁帮助我的啊！哇，我还有刚那么开心，我的天！不过我懂那种心情啊，就是招式会这样，嘟嘟嘟嘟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形容，反正就是招式会嘟嘟嘟嘟嘟这样子往前的那种漂移的感觉啊、哦，就是屠龙刚刚应该是看不到我的大绝的，就是他会觉得怎么这个人会这样子往前呢？所以他就死掉了。OK， 不过我们还是要继续把我们的顺风给带起来。那你身为一只闪电侠，你现在已经到中后期了嘛？就是切对面的后排就好了哦。那我们现在直接一个一技能加二技能进场，再一个普攻开启大绝。这个人家里应该是卖豆腐的。Oh my god， 他刚一个哇，头文字 D 扭哎，我的天，这在现实生活中腰应该直接断掉了。什么鬼？好，我们现在哇。再开个治愈，这个人也是蛮果断的，我们就直接把对面这个一辆自行车给逼走哦，而且好像可以杀他。我现在输出已经莫名其妙的高，就算我还没有出到密咒，我等一下出到密咒，我光是一技能普攻二技能，然后再回来，对面后排就是半血哦。我们现在帮助一下我们家的林地，这里直接被强开的物，他怎么出来了？尴尬。他怎么会这样子？他怎么一技能太长也不好哎、欸！我们现在直接开一个大绝，成功躲掉对面的招式。阿妈哦，这不是阿妈，摩恩呐、啊！他刚如果滚到我的血球，我真的会哭哦。那各位，如果你有在看职业联赛，你就会发现说，其实不管是台、港、澳、越南、泰国，可以说是全世界的职业联赛了啦。闪电侠的出场率相当高，原因就是因为现在这版射手很强嘛。那闪电侠又对于射手、行动不便的法师都有非常好的牵制力，所以我真的建议你们可以拿来练练看。现在科科，这孩子一定很恨我，我直接把他蓝给吃掉了。这个小孩子不要学好不好？这个是因为认识，好不好？因为认识这个孩子是一个有潜力的孩子，我相信他可以。我在没错，各位训练这孩子的一个心态，你知道吗？被队友抢蓝的时候，你会怎么办？没错。忍气吞声，又让你学到了一课啊，孩子！我们现在呢，赶快把这个兵线给吃掉啊！各位注意哦，刚刚那个不负任何责任哦。你如果今天吃你队友的蓝，然后被骂，不要怪我哦。我们现在呢，直接 cut 对面的这个视野，因为队友现在在吃凯撒。我们把兵线整理完之后，看看可不可以抢哦。我们抢不到啊，那就算了。来啦，继续整理兵线啦，我们就三路一起推就好了，然后可以切一下。我们现在来去耗一下对面的血线，一个一技能加，这里辆直行车这一个车祸啊，没关系，对不起，是我调皮了。我们刚那个进场不可以，所以我等一下要直接开一技能，直接开大绝，我等一下就不能再二技能哈。我们现在直接一个进场一技能加大绝，然后再一个疾走爱的魔力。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。比赛结束了，不对，表演已结束。哇，我刚才进场，你的瑞瑞超人已回来了，好不好？我从韩国回来了，没有错，盖爷爷，我们就直接把这一波，这个塔现在没上到，我们就直接把这场收进我们的口袋里。那本期影片就到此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这期影片，记得帮我影片按个赞，以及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。后面有盖瑞开讲，继续给他看下去。Hello， 各位，今天呢要来分享我们这几天在韩国吃东西的时候，突然领悟到了一个小道理，好不好？分享给各位，就是呢，我们发现，如果你今天想要在韩国吃到一些他们比较道地的那种味道，比如说你今天辣炒年糕，你想要吃哦，他们韩国人也会吃的那种口味，我们会建议你就是不要吃那种连锁店的，因为我们这几天吃下来啊，我们发现。连锁店的店家可能为了要因应观光客吧，味道都会稍显有点，相比就是路边的那种小摊子啊，路边的店家味道会比较清淡一点。要怎么描述？比如说辣炒年糕好了，如果你今天在连锁店吃的话，也是很好吃，可是那个辣度呢，就是你可以接受的。但是如果你今天去吃那种
比如说我们前几天有一次搭错车，然后搭到一个就是完全不是观光地，然后我们就在那边随便挑了一家辣炒年糕吃，我的天呐、啊，里面都是韩国人哦，然后我们进去吃，哇，辣到一个我直接冒了，你看我喉咙现在那么痛，就是因为我想应该就是因为吃了那个辣炒年糕超辣，然后很扯哦，你去看一下旁边那一桌的韩国人。他们吃的津津有味，然后把它全部吃光光。我们吃一两个就啊，我不行了那种感觉，你知道吗？真的太辣了。可是如果你今天去连锁店，觉得嗯好吃啊，没事啊，不会很辣啊，就是那种感觉。所以我个人觉得，如果你今天想要吃一些他们比较道地的一些味道，比如说辣炒章鱼之类的，你可以挑一些路边摊，甚至是路边的店家。哇、哦，真的会麻辣到一个你受不了吧？而且味道也会比较重一点。然后人参鸡的部分，我也觉得我个人是比较喜欢重一点口味的啦。连锁店的都有点稍显清淡。OK， 那本期影片呢就分享到这里啦。最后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按下订阅钮以及追踪我的个人 IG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